大家好，很多花友在购买这个南美果树苗的时候啊，为了避免买到假货，想要保真，所以呢，一般都会买一些带有果实的这种南美树苗。那么就有很多花友咨询啊，像这种带有果实的这个南美树苗买回来之后，我们要不要给它剪枝去果呢？果要不要留，枝要不要剪？其实呢，关键还是在于我们买回来的这个南美果树苗啊，它是用的什么土。那么有的花友啊，在买回来的时候呢，可能有些商家就直接用这个泥巴裹住，然后给它保湿，没有带着营养杯。那么像这种泥的话呢，它很容易板结，根本就不适合南美果树生长。所以像这种情况，我们一定要把这个泥土给去掉，然后呢给它进行洗根。这样的话呢，对于这个南美果树苗的这个损伤呢，其实是非常大的。所以呢，像果实啊，就一定不能够留，而且呢还要给它剪除一些弱枝，保留一些主枝。这样的话呢，可以给它减轻负担，让它能够快速的恢复生长。但是如果大家买回来像我这一盆一样，用的土呢还是特别疏松透气的，然后呢带有这个营养杯，那么这种土的话其实还是非常适合这个南美果树的生长的。那么这个果和枝要不要留的话呢，我们还是要根据实际情况来决定。根据什么情况来决定呢？就是根据这个植株的整体状态来决定。如果你这盆南美果树苗整个植株呢状态不是特别的好，可能呢相对比较瘦弱，或者是呢买回来之后呢还有一些病斑啊之类的，那么我们最好就是给它减轻负担，把这个果呀给修剪掉，然后呢剪掉底部的一些弱枝，然后呢保留一些健康的主枝就可以了，这样呢更有利于它后期的复壮。但是如果你买南美果树苗像我这一盆一样啊，长势非常的好，植株特别健壮，那么我们就可以不用修剪这个果实的话呢，我们也可以尽量的保留，然后呢之后再重新配土再栽种就可以了。所以呢，我们买回来的这个南美果树苗到底要不要去果剪枝，关键还是在于用的土还有整个植株的状态来决定的。好了，本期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